现在这个问题呢，就正在放在我眼前了。国庆节呢即将到来了，我要跟我的小朋友们去进行一次自行车骑行旅行啊。综合我的见解跟经历，我要向大家推荐一下我身边的这一台哪吒 S 猎装啊。如果你不想要千篇一律的 SUV 造型，又不想牺牲内部空间，那哪吒 S 猎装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窄长的车灯和低矮的车头，让它的前脸很有科技感。后窗部分做了一个轿跑式的收窄，整个侧面都很优雅。这台车呢，长4.98米，宽呢1.98米，是一个中大型轿车的尺寸。打开尾门，你可以看到这个尾箱的空间真的非常大。不放倒座椅的情况下，有593升，而且里面的隔板还有2层的。后排的4/6放倒功能呢，全部放下就有1295升，完全不输同尺寸的 SUV。而且它的尾箱还内藏乾坤，尾箱的左右两边呢都配置了2个挂钩和2个松紧绑带，尾门呢也配置了2个挂钩，方便一些不规则的大件货物绑紧固啊。地台这里的4个角呢，还配置了4个锚点挂钩。如果把这块板拆掉呢，还能选装一个滑轨套装。我的折叠车呢，就可以整个塞进去了。还有多种的电源插口。尾箱的左内门护板呢，配置了一个12伏的电源。尾箱的右内门板呢，也配置有220伏的电源插座和 USB 接口。哪吒的 APP 商城呢，还有与车型呢相匹配的拓乐户外用品呢，给大家去选择的。好像例如一个车顶横梁啦，还有自行车架啦、帐篷啦等等啦，都可以用积分兑换领取啦或者购买的。还有车顶棚遮阳帘、电池护板灯、头枕等等啊，全部都能在哪吒 APP 商城里面用积分换购，方便又划算啊。再看看这台车的内箱之前呢，先看看它的车门，无框车门加上6mm 的隔音层，后排的玻璃呢还做了隐私处理。你们要知道，那些大几十万的车要加装选装的隐私玻璃啊，哪吒 S 猎装直接原装就给了你。冰箱沙发肯定不能少呢，那这台车的扶手箱呢，就是它的冰箱了，而且呢还可以左右对开的，主驾驶跟副驾呢都很方便拿东西啊。另外它还是采用了独立的压缩机，负6度到6度的冷藏，35度到50度的保温。要知道很多的车载冰箱都是没有压缩机的，最多都只能冷藏到0度，并不具有冷冻功能。哪吒 S 猎装这个带冷冻的冰箱，日常会更实用啊。前排座椅呢带通风、加热和按摩，后排有加热，还能够117度和122度的2档仰角调节。不过这些都不是重点，这个纯平的后台才是。你看我的脚都可以很舒服的往前伸展了，大腿是不会悬空的，腰背的疲劳感呢也会少很多。最后我们看一下前排的屏幕，17.6寸 2.5K 的中控屏，还有12.7寸的仪表屏幕，分辨率非常高。中控屏的 UI 呢，采用了分区显示的风格，无论是操控、空调还是音乐，都不影响导航和其他设置。主驾的49英寸的 AR HUD 逆光下的道路限速标志呢，都能够看得很清楚啊，保证行驶安全的同时呢，还能显示歌词，真的非常有意思，而且还是全系标配哦。现在我们准备出发，让我试试这个 AI 语音识别。你好，哪吒。导航到生物岛，空调帮我调到20度，帮我打开座椅通风。好的。哇，你没玩过，反应还挺快的。今天我们开的这台哪吒 S 猎装呢是增程型车型，配备一个40度的大电池，纯电续航呢300公里。那相比起一些小电池的增程车型来说，这台车充一次电就够1周的使用了。就算家里不能装充电桩呢，也不用担心，它的综合续航呢能达到1200公里啊。它的 GLTC 亏电油耗呢100公里才5.2升，就算是长距离开长途都不用焦虑啊。要夸张的呢，还有它的隔音啊，得益于这个轿车的低风阻造型啊，还有全车的隔音玻璃啊，风噪呢我是基本上听不到的，而且路噪的抑制呢也做得非常好，更何况它还有2160瓦22个扬声器的音响。你好，哪吒，播放。这样整个旅途是不是更舒服呢？它的底盘呢，同样值得称赞，
据它官方声称呢，它的调教呢是50万级别的轿跑悬挂，但我觉得实际开起来的感受呢更优于奥迪的 A6 Allroad 啊，无论是油门还是刹车都非常的线性，而且方向盘的居中感呢非常的好。它的底盘呢，相较于一般的3厢轿车呢要高一点点，通过性更好，就算面对崎岖的路面都不怕。还是那句话，真的要你们去门店自己试一下，呢部嘢呢真係好開嘅，輝哥經典台詞真的不騙你們。如果你覺得長途駕駛比較疲勞呢，它還有 NNP 的高速領航輔助，還有 NCP 的城市領航輔助，用起來的反應呢還是蠻靈敏的，會自己變道超車下匝道，還不止。它还有全场景的自动泊车功能，对于新手来说呢是非常友好的。其实这些功能呢，在10到20万这个区间呢，还没有几个对手拥有的，可以说是大马配啊。其实呢，如果你没有长途行驶的硬需求的话呢，哪吒 S 列装呢还有纯电车型可以给你选。10月31号前呢，增程型的2款车都有5000块的厂家补贴，赶紧来了解一下吧。经过这一切的相处呢，我觉得哪吒 S 列装呢性价比是很高的。无论是它想要兼顾 SUV 的大空间，还是优秀的操控，还是优雅前卫的外观，这台车还是值得你去店里看一下的。这台车你们怎么看？评论区里告诉我。